你在研究名牌啊？叫那个研究名牌。我在研究土石流来的时候，防灾疏散避难路线，研究好了，好告诉你这个短腿又短脚又背不上去的猪头。想不到你还记得我，蛮会导讲的，你还蛮关心我的。好了好了，刚刚进店了，平常啊要做好这个预防的工作，等到真的土石流来临的时候，就不会惊慌失措。哦，还要怎么准备呢？首先呢，爱心对家己的居住环境啊检视一番，看是不是大底下哦土石流啊这个浅势溪流上游崩塌地滑区，也是这个溪谷两岸一崩塌区，或是哦这个溪流谷口的散状地。哎，那我要怎么知道我家附近有没有那个土石流浅势溪流啊？你除了从这个土石流警告标示牌知道之外，你哦可以到下面这个网站啊去查看。哦啊，还要注意哪些事情啊？随时啊注意这个气象报告啊，特别是台风豪雨的预报。哦，那停电要怎么办啊？我怎么会知道我什么时候会有危险啊？哦，这很简单嘛，你可以 DIY 啊。哦啊 DIY 啊，这个我最会了，你看 DIY。啊，你今晚在接送啊？我啊，我是 D 嘛，啊 D 在 YY 啊，这个我最会了，这个我最会。嗯，直接 DIY 啊，这个 DIY 是教你做 DIY 型雨量筒。你只要提一个保特瓶，将上半部把它剪掉，然后底部呢用这个石膏啦，还是这个粘土哦，把这个不规则的部分填平，啊，搁加一支哦15公分的尺，搭在这个保特瓶的外靠，安尼就会使咯。哦，安那做好的时候什么时候用啊？哦，因为他拜托你真正不是普通滴呢，那我是什么滴啊？你是滴滴更加滴的滴啊？当然是下雨的时候用嘛。下雨时啊，将这个雨量筒移到这个户外啊，去这个遮雨水。当24小时累积雨量到达这个150公里，就是15公分的警戒值时，就标起警铃一样嘛，爱挂进去。哦，啊，那查宝的时候哦，要不要把这个雨量筒的水倒掉，免得满出来哈？你若欢喜，规罐饮落，我嘛无意见啦，管不了这么多了啦，只要赶快依照这个疏散路线哦撤离，免得还要劳动这个搜救队哦来救你这大地头啦。哦，是啊是啊，我知道了。啊，但是总要带一点吃的啊，不然肚子会饿呢。平时啊，就要准备好一个方便取用的包包啊，内底吼都要带一块必备的这个急救用品啦，亲像这个雨衣啦、食的啦、饮的啦、简单的衣服啦，啊，简易的这个急救包啦、手电啦，紧急的状况一到，车就走，不用等。哦，那听你这样说很有道理哦。那当然啦，啊，这样你了解了吧？啊，了解了，了解了。哎呀，糟糕，土石流来了，怎么办？啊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土石流来了！啊，土石流怎么办？啊，土石流怎么办？啊，我好怕，我好怕，怎么办？啊啊！嗯，我讲几半波，一样都没做，阿你就造诣哦。猪头就是猪头，啊，无超我咧甲讲啊，可怜啊。